特别留一个枝条给大家看一下哈。从图表算来，大家会发现这边有一对叶片，把这个叶片以后的枝条都剪掉。大家好，我是阿发，欢迎来到我们拯救香草系列第2集哦。那先谢谢大家的喜爱，如果你想要我们拯救什么香草，欢迎在下面留言哦。那今天我们要介绍的是如何拯救薄荷。大家在收到薄荷的时候呢，一定是这个薄荷又密又漂亮的。那怎么种久之后呢，发现这个下面的叶片越来越少，只剩上面的叶片。那也不是说这薄荷有什么问题，但是就是怎么看都不漂亮。那就像我手边这盆瑞士薄荷一样，就是只剩上面的叶子，然后下面叶子一直掉光。那在我们修剪之前，首先要帮大家介绍一个植物的知识吼。植物有个叫做顶芽优势。那这个顶芽优势是什么呢？顶芽优势就是最上面的叶片呢，能够收到最多的营养，而且会抑制其他叶片的生长。讲白一点，上面的叶片一直在吃饭，然后不给下面的叶片吃。那盆栽它是一个封闭的环境，然后上面的叶片呢一直在吃饭，那把这个饭吃完了，下面的叶片没饭吃，那它自然只好饿死，饿死后它就只好黄化或掉落了。所以薄荷会发生这样的问题，就是这么来的。那我们要如何来修剪呢？就是把这些抢饭吃的人移掉就可以了。那首先大家看这盆薄荷哈。那我们要做的是呢，把这个每一个枝条，它从图表算上来的第一对叶片，那这个叶片可能是比较小的，以上的枝条全部都剪掉。那我现在就剪给大家看哈。那修剪的过程中啊，你会发现，原本的图表上面有很多的那个枯掉的叶片或是枝条，那我们就待会一并把这个枝条一并移除哈。那我这边就剪快一点。这个可能要花点时间来剪，因为毕竟可能第一次剪的时候不是这么的顺手。那也不用担心说会不会把这个薄荷剪坏了。那我们就记得就是每个枝条都帮它留个一对叶片就可以了。我这边特别留一个枝条给大家看一下哈。从图表算来，大家会发现这边有一对叶片，把这个叶片以后的枝条都剪掉。所以你修剪的点呢，就要尽量靠近这叶片，然后留一点点枝条剪下去，这样就没有问题了。那剪完的薄荷就会像长这样子哈。然后我们就把一些枯叶啊、之前的枯叶啊、枯枝啊，很快的用手这样轻轻的剥掉就可以了。那我们一样是让它保持通风哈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剪完之后，这样的强剪啊，对植物都是一种伤害，所以我们要帮它补充一下肥分，让它补一下哈。那怎么补呢？一样，我们先来脱盆。脱盆之后呢，我们把这个旧的盆子一样放旁边哈。脱盆之后呢，我们要把这个一样跟那个拯救迷迭香一样，把这些下面的旧土把它剥掉。那我们要用手剥哈，然后上面这些白色的根都是它健康的根，那我们就尽量保留这个根。然后大概一样是剥掉1/3到1/2的土，就像这样子吼，会有一些根系垂挂在下面。然后呢，因为薄荷有一个特色是，这个是它的走茎，这个走茎呢其实也会占掉一部分的营养哈。那我们一样把这个走茎剪掉。好了之后呢，那我们一样准备一个新的盆哈。然后请出我们的钢杯先生。那我们钢杯先生这次装的是培养土，不是发泡炼石哦，因为薄荷是爱水的。那一样就是我们在我们的这个盆子里面先铺薄薄的一层，铺完薄薄一层之后呢，那我们加我们这个好菌多多，让我们土壤更多好菌哦。那我们就加一点，大概就是平铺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加我们的肥料，那这个肥料您用顺手就可以了，也是加薄薄的一层哈。然后加完肥料之后呢，因为我们要避免这根系直接跟肥料接触，所以我们还要再加一层薄薄的土哈。然后呢，加的高度就是大概原本移掉的土的厚度，我们就把它全部都补回去。然后呢，这边就补好了哈。那我们就一样把我们的薄荷种回去。那种回去的时候呢，一样要轻压一下，让新的土跟旧的土可以紧密的结合哈。那压好之后呢，请不要忘记一定要浇水哦，而且隔一天才可以拿去晒太阳。因为这个薄荷被我们大修之后，它现在比较虚弱，所以我们不可以把它放在全日照的地方。
一定只能放在半日照的地方。那如果您种植的地方原本是阳台的话，那就是没有问题。那另外水分的控制啊，原本这薄荷是很多叶片的，所以它是需要很多水的。那它现在叶片变得比较少呢，所以呢，我们这个薄荷只能盆栽变青才浇水，而不是让它一直泡在水里面或是水盘里面保持积水哦，这个要注意。那这样的话呢，这个薄荷就会慢慢的生长，然后就会大概2、3个礼拜甚至1个月就会恢复刚才的样子了。好的，那我们今天的拯救薄荷就介绍在这边呢，欢迎给我们一个赞，还有按小铃铛订阅。那谢谢大家，拜拜。